方的爱歌。我要点二分，谈一个今天的吗？哎呀，明天记得安心采药，记得今天这三个字好不好？对。我说我这样，我到我身边啊，我是想要找一个比较好一点的，大家拍照拍照图啊。哎呀，回报！哎，怎么去哪里来的？请永存顺珠店的所有朋友，哎，他有点重，还你。你们就让你这个暴皮肉混，我去，就过来五七八五七，一起来。我和上上去干。对呀，